Hello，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周公 boy 啊。那么今天我们又来玩，让我玩到崩溃的 Poly Bridge。我们只差这一个场景和这一个场景，我们打了2关，我们就接着继续玩吧。好，这是一个什么18米的 School Bus Jump，我们又要建跳台了。而且是让校车飞起来，真是的，让学生玩那么刺激的，我喜欢，对不对？学生时代啊，不要过得太平静了，太平静就没有意思了，所以说一定要刺激一些。我这个样子行吗？哎，这个样子只用一根钢筋真的是可以的，呜。过来啦！不对呀，这个校车从来没有开那么快过哦。这个地方有个下坡，好吧，没有注意。来看一下下一个吧，20米的一个桥啊，没有限制吧？没有限制就好。就是小巴士要到下面，然后这个二拖要。走到这个上面去，哦，Jesus，就是他要先上去喽。哇，这个样子的，我先测试一下，看这个大巴是在哪个地方会垮塌啊？因为它的重量比较重嘛。这是运气吧？这是运气吧？哎，我之前玩这个游戏玩的那么惨，现在老天爷终于开眼了，哈哈！哎，我刚刚本来想测试一下，说它在哪个地方容易会塌下来，然后我在那个地方建一个这样的下坡，让它滑下去就好了。没有想到它就在，没，万万没有想到就在那个地方，它突然啪断了，然后这个巴士就掉下来，碰到那个小骑士。Oh yeah, baby, I feel good。什么？三辆车？你逗我呢吧？三辆？啊，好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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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就是传说当中的。钢筋水泥结构，对不对？哈哈哈！啊，果然这个样子，多花一些钱，就果然就比较省事儿，对不对？真是的，给那么多钱就是用来挥霍的吗？我要怎么挣钱啊？要这样挥霍的话，好吧，不管怎么样，还是过去了。这什么玩意儿啊？36米，然后有。9万的预算，我没有看错吧？哦，是这个样子的，没有任何的支撑点哦，你就必须要这个样子，36米这样过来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赵州桥模式开启。哎，超级大的这种赵州桥。为什么呢？应该很坚固的才对呀，Why？Tell me why？来，咦，成功了！咱们真的可以用这个钢筋混凝土模式来搭这个桥。啊，虽然挣的不多，一开始本来想多摊一些钱的，给了9万啊，但都是白花花的银子啊，真是的。Double jump，就是 A 要跳到这个地方，B 要跳到这个地方，什么玩意儿？只给7000块，好，走你，这一次就应该可以成功了。对，成功的你们两个成功的亲在了一起，perfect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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perfect. 能不能一个人先走，一个人断后啊？这个样子很烦的。Bill， 哎，这边又过来了，又撞碎了，耶、yeah! ！哎，你们两个都这样飞吧，好吗？你们俩都这样飞，呜，又撞在一起了，真棒！就是不断的调整它的角度，要么就一个行，要么就一个也不行。哎呦，没办法，我真的没办法，我只能这样超预算的加一节。我加了这一节，我都过不去吗？嘿，嘿，什么意思？我让它稍微的飞高一些，两个人高度不一样就可以。啊，那边来都特别高，都特别的高，别又钻撞的哦。能不能不要撞在一起了？这个样子几乎就不会碰撞在一起了。啊！哇！你知道吗？现在花了，现在录制时间是1小时09分钟，这一关花了我差不多将近有半个小时的时间，就是一直调整这个角度，怎么样才能适合的飞过去？怎么样才能适合的飞过去？这又是干什么？这个飞到那边，这个飞到这个最上面啊！我整个人已经，这不是啊，这又是 jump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最好还是用 jump， 对不对？能不能就直接搭条路算了，不 jump 了？何必呢？飞过来飞过去的有意思吗？都已经拉平了，这个上面。为的就是让你拉过来啊，可是你就是拉不过来啊。So what 呢？这有什么办法呢？一飞过来就开始进行毁灭性的打击，要不要这个样子啊？太狠毒了吧！好弹啊，好有弹性啊，那个地方，哇！终于过来了，终于过来了！这几关玩的我真的是。心力憔悴啊，怎么现在老喜欢玩这样跳过来跳过去的关卡呢？你看又是一个 A 跳到这儿， B 又跳到这儿，好吧好吧。那么我们今天这一期视频的话呢，也就先到这儿啊。如果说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呢，不妨点一个顶，或者说关注一下我的频道，新浪的微博都是可以的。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咯，拜拜。